这台空调呢是压缩机卡缸了，我就把这个压缩机拆在这个上面。那么有老铁说了，那豆哥，你这样不是多此一举吗？这个压缩机的话，如果是好的，直接拿这个外机和这个外机对调，不是可以了吗？我们继续往下看，你就知道为什么不这样了。这个内机的话，我拿开。内机打开，盖板打开。老铁们看，首先的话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单排的10毫米厚的一个冷凝器。这个打开，出厂的时候这里的话少2条藤管，这里又少2条藤管，已经缩水了。这个地方漏血种直接给人家去掉了，又减少了2条，所以说的话我要给它换压缩机。螺丝都已经拆到一半了。结果发现不对劲，这压缩机背面的话有很多油我们加压看一下，是手的顶都顶不住。这台空调的话，说实在话，这样的话就报废掉了这个地方手按都按不住，手擦干净来摸一下，还是油。这台空调的话，我豆哥也是300块钱买的，只能卖废品。不过卖废品的话，应该还可以卖个300块钱左右。换压缩机再折腾过来的话，卖给别人的话肯定是亏的。让废品卖的话不亏，但是也不赚。等一下的话收废品的过来马上拉走。这个内机的话是蛮新的，一点毛病没有只卖一个外机。内机的话不卖，后面谁要的话照样可以给别人用还可以赚一笔。老铁们说我豆哥说的有没有道理呢？像这个成色，如果谁的空调内机蒸发器穿孔了，电脑板坏了，300-500块钱换给别人还是没毛病的这样算起来的话，我豆哥还是赚不会亏的。